比方理事长啊，你遐讲诶无三分钟，人讲了就煞。我大来年我即嘛精简啦，啊精简，人讲较重点就好。啊，我讲到市场处嘛，啊市场处你注意即嘛咱所有诶果菜市场啦、啊、环南市场，其实即诶因诶主管单位是市场处，还有上级单位是当然是政府。啊，最近大家咧念讲。诶，这个普筛啦，还是 PCR PCR 检测啦，就咧讲啊，这几项要出，这几项要出，呵呵这几项要出啊，所以政府有政府的预算嘛，啊，有特别预算嘛，所以为什么未来为着这钱的代志，得多啊争，不是讲家庭争尔啦，你政府甲政府之间嘛争咧，中央政府甲地方政府嘛争，所以爱定法律嘛。啊，如果我无定法律，常常爱争来争去，啊，咱无法度推动政务嘛，啊，百姓受害嘛。啊，我讲咱这个市场处的代志，市场处即嘛就是讲，因为即嘛有拄到这个病毒嘛，病毒就牵连到卫生局嘛，牵连到产业发展局，再牵连到农委会嘛。啊，即嘛我听看起来是农委会，有派一寡。总经理咧做，因咧做，批发的总经理嘛，因为有第二批的市场，第一市场，含这总经理是中央，但是你也知影，这种拢是公权啦，公股啦，公股。环南市场，有一个会长，其实含立法委员、市高拢袂歹，那么，咱柯文哲市长啊，黄珊珊副市长有要打算要选市长嘛？啊，所以就大家政治角力啊，所以最近有人讲政治红利嘛，所以恁台湾这是咱台湾的歹处，即嘛伊就开始释放红利嘛，包括疫苗释放红利嘛，包括摊商加5000嘛，较早人唔在咧念柯文哲市长，你含恁老人年金都要着减掉啊！啊，即马为着要阁选举啊，啊，即马就开始伊嘛开始释放，伊即马学较精髓啊嘛，讨好百姓嘛，讨好百姓啊，就开始你这摊商啊疫苗安怎，反正我有一套啦，所以我捌讲过官制两个苦啊，为什么要法律定法律才有秩序嘛？无，大家嘛有特权，啊，大家嘛有特权。我含某闽人有熟识，还有得特权，安那唔好，没就是没有法律秩序。感谢，今日讲到这，以后有机会再继续介绍。再度感谢大家。